12月29日 ，GNZ48 成员谢磊磊就恋情向粉丝道歉，是我言行举止不当，给大家、给公司和爱我的粉丝造成了不好的印象，我愿意接受任何批评和惩罚。随后，其应援会发长文宣布解散，过往种种缱绻美好历历在目。面对偶像本人的失格行为，我们愈发痛心疾首，因此现任谢磊磊应援会在此宣布正式解散。据悉，近日有粉丝发现谢磊磊和同学疑似恋爱中。 对此，谢磊磊先是回应称圣诞节18个人一起过的，随后删除回应说网上会直播，结果谢磊磊在直播期间态度敷衍，全程不耐烦，导致粉丝更生气。随后，有粉丝从圣诞树的彩灯上发现了当事男生的身影，更是发现了谢磊磊和这位男生有同款桌子和沙发垫。